节气即将进入寒露，意味着气候要渐渐从凉爽转到寒冷了。此时正是为身体打好底子的好时机。花莲林享大地度假饭店配合时节转换，推出了四道迎冬进补风味料理，由来自香港40年以上的经验主厨研发特制，选用在地食材，用饮食为身体巩固基底，替接下来冬天超前做好准备。理想大地度假饭店风味餐厅除了服务饭店旅人之外，也是许多花莲在地饕客时常拜访的知名餐厅。掌厨的香港师傅拥有40年以上的掌勺经历，来台多年的他更进一步结合在地风味，打造兼容台港特色的独有风味。所以说今天在座的各位就是非常的有口福啊，今天我们要大创新的是绍兴酒。主厨进一步推出了两道以甲鱼为主题的料理，红烧甲鱼干锅以及霸王别姬砂锅，味道鲜美且富有丰富营养，对强身体健相当有益处，非常适合作为冬季进补的主食料理。同时理想度假饭店也推出了许多关于五倍券消费的优惠，游客来到理想大地度假饭店还能够享受等值的回馈好礼。第一个就是霸王别姬啊，再来第二个就是干烧这个甲鱼啊，甲鱼干烧这个干烧干锅，那另外的一个就是代理乾坤，就是猪肚跟鸡汤啊，再来就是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金勺金牌的主厨的一个拿手菜啊，就是金牌的烧鹅，这个是我们这一次所推出的一个特别的一个专案。那当然还有另外一套哈，另外一套就是整套的一个套餐，这个整套的一个套餐就等于是一个一桌的一个桌菜的概念。那这一桌呢，就是它的定价是6000加一层6600，那你可以使用5000块钱的一个振兴券，就可以来享用这一套的一个料理。是我们配合整个政府推行的这个振兴券呢，从明天开始使用。那我们饭店也跟着这一次的一个振兴券，我们饭店也推出了一个买5000送5000的一个这个优惠。那买5000呢，基本上这5000它是可以使用振兴券来支付的。那送5000的这个是饭店的5000的一个抵用券，这5000抵用券里面呢有一样是1500块钱的一个住宿，可以抵下一次的一个住宿。金牌嫩烧鹅、中式合菜适用于振兴券方案，振兴券5000元可享适用5人桌菜组合，共7道料理，以上皆需3天前预约，才能够品尝得到香港师傅精心烹制的美味佳肴。记者林杰、寿丰香采访报道。